迷雾荒岛最新老6点。OK， 我们来到狗洞的这个小灯这里，对着这个小石头，看到了吧？跳上来，把狗打掉。有弩的话，后面可以用弩，然后后跳到这个灯上面，然后对准前面的石头攀爬上来。上来以后，我们方向对准260大跳攀爬。来以后再对准255、260的位置，然后跳，拉满疾跑跳就上来了。这个点在这里可以除雾，兄弟们。可以除雾，然后往前走的话，还有个溜箱子的点，你们可以看一下。我们趴在这里，热成像也看不到，知道吧？热成像也看不到。然后我们可以瞄着下面的变卖物箱，来人以后，香香得吃，兄弟们！